如何拥有超乎常人的顶尖思考力和执行力？一、学习不断提升自己的知识，阅读广泛的书籍、文章和研究报告，并保持对各种不同领域的好奇心。通过不断学习，你可以拓展自己的思维边界，并从不同的角度思考问题。二、建立批判性思维能力。批判性思维是指对信息进行评估和分析的能力，包括评估信息的可靠性，辨别事实和观点之间的差异，以及理解问题的多重面向。通过培养批判性思维能力，你可以更好地理解复杂的问题，并做出明智的决策。三、培养创造性思维。创造性思维是指能够提出新的想法、解决问题和创新的能力。通过不断地挑战自己的思维模式，尝试新的方法和观点，你可以培养自己的创造性思维能力。四、建立良好的计划和目标。设定明确的目标，并制定相应的计划来实现这些目标，确保你的目标具有挑战性、可测量和可行的特点，并定期审查和调整你的计划以确保进度。五、学会有效的时间管理。时间管理是成功的关键之一，学会合理安排时间，优先处理重要任务，并避免被琐碎的事情占用太多时间。利用工具如日程表、代办事项列表和时间追踪工具来帮助你管理时间。六、建立良好的沟通和人际关系技巧。良好的沟通能力和人际关系是成功的重要因素之一，学会有效的沟通和表达自己的想法，并建立良好的合作关系和团队合作能力。七、培养坚韧性和自律。成功往往伴随着挑战和困难，因此培养坚韧性和自律的能力至关重要。当面临挑战和失败时，不要放弃，而是从中吸取教训并继续前进。八、持之以恒。最重要的是要坚持不懈的努力学习和改进。成功需要时间和努力，没有捷径可走。坚持不懈的追求卓越，并相信自己的能力，你就能拥有超乎常人的顶尖思考力和执行力。九、定期反思和自我评估。定期花时间回顾自己的进展和成就，并评估自己的强项和改进的空间，这有助于你了解哪些方面需要改进，并制定相应的行动计划。十、接受挑战和风险。不断挑战自己的舒适区，并愿意承担风险。挑战和风险是成长和学习的机会，它们可以帮助你发现潜在的潜力和能力。十一、保持健康的生活方式。身体健康是思考力和执行力的基础，确保你有足够的睡眠、均衡的饮食和适量的运动，以提高注意力、专注力和精力水平。十二、与成功的人交往。和具有顶尖思考力和执行力的人交往，可以激励和启发你，从他们身上学习，并与他们建立有意义的关系，这将有助于你不断的成长和发展。十三、保持积极的心态。积极的心态是成功的关键，相信自己的能力，将失败视为学习的机会，并保持对未来的希望和信心。十四、不断学习和改进。永远保持一颗好奇心，不断学习新知识和技能，积极参与培训、课程和工作坊，并持续改进自己的能力和表现。十五、建立有效的工作流程和习惯。构建一个有效的工作流程和习惯，帮助你更高效地完成任务和达成目标，这可能包括时间管理技巧、优先事项设定、工作分解结构等。十六、专注于重要任务。学会识别和专注于重要的任务，并优先处理它们，这样可以确保你的精力和时间用于最具价值的事情上。十七、建立良好的决策能力。学会做出明智有效的决策，这包括有效的问题分析、风险评估、选择最佳解决方案等技能。十八、有效的沟通技巧。学会与他人沟通并协作，这对于领导和影响他人至关重要，这包括良好的说话技巧、倾听技巧、反馈技巧等。十九、持续自我提升。不断追求个人和专业发展，参加培训课程、读书、参加工作坊等，以保持竞争力并不断提升自己的技能。二十、管理情绪和压力。学会管理情绪和压力，这对于保持清晰的思维和高效的执行至关重要，这包括情绪管理技巧、压力管理技巧等。二十一、建立良好的人际关系和合作能力。学会与不同背景和个性的人合作，建立良好的人际关系和团队合作能力，这对于解决问题、实现目标非常重要。二十二、保持灵活性和适应能力。面对变化和挑战时，保持灵活性和适应能力是非常重要的。学会适应新环境、新技术和新情况，
并能够迅速调整计划和策略。23、建立自信心，相信自己的能力是成功的关键。培养自信心，相信自己的判断和决策，这将有助于你更加果断的行动和实现目标。24、持续追求卓越，永远不要满足于现状，而是不断追求卓越。设定挑战性的目标，并不断努力提高自己的标准和表现，这将有助于你不断成长和进步。25、建立正确的心态和价值观，建立积极、开放的心态和正确的价值观，这将有助于你克服困难，实现成功，并对生活保持积极的态度。26、建立良好的自我管理能力，学会管理自己的情感、能量和资源，以确保你能够保持高效率和长期持久力。这包括情绪管理、能量管理、资源分配等方面的技能。27、不断寻求反馈和学习，积极寻求他人的反馈和建议，并不断学习和改进。接受反馈，并将其视为成长的机会，这将有助于你更好地理解自己的强项和改进的空间。28、建立有效的问题解决能力，学会适当的应对问题和挑战，并制定有效的解决方案，这包括分析问题、找到根本原因、制定解决方案等技能。29、保持开放的思维和学习态度，保持开放的思维，愿意接受新的观点和想法，这有助于你扩展思维边界，并从不同的角度思考问题。30、建立坚实的基础知识，建立在你所涉及领域的坚实知识基础，这将有助于你更好地理解问题，制定策略，并做出明智的决策。总结来说，拥有超乎常人的顶尖思考力和执行力是一个综合性的过程，需要持续的努力、学习和改进。关键的因素包括建立良好的知识基础、批判性思维能力、创造性思维能力、时间管理技巧、沟通能力、人际关系技巧、坚韧性、自律、积极心态等。通过不断地提升自己的能力和表现，建立有效的工作流程和习惯，专注于重要任务，建立良好的人际关系，持续学习和改进，以及保持开放的思维和学习态度，你将能够拥有超乎常人的顶尖思考力和执行力，并在个人和职业生活中取得更大的成功。要拥有超乎常人的顶尖思考力和执行力，需要从以下几个方面入手。提升思维能力。思维能力是思考力和执行力的基础，要提升思维能力，可以从以下几个方面入手。扩展知识面。知识是思维的基础，只有拥有了丰富的知识，才能在思考问题时有更多的依据。培养逻辑思维能力。逻辑思维能力是正确思考问题的前提，可以通过学习逻辑学、哲学等相关知识来培养逻辑思维能力。提高批判性思维能力。批判性思维能力是指能够对信息和观点进行独立思考和判断的能力，可以通过多阅读、多思考、多讨论来提高批判性思维能力。锻炼执行力。执行力是将想法付诸行动的能力，要锻炼执行力，可以从以下几个方面入手。设定明确的目标。目标是行动的指南，只有设定了明确的目标，才能有方向的去努力。制定合理的计划。计划是行动的路线图，有了合理的计划，才能更有效地实现目标。培养良好的习惯。良好的习惯可以帮助我们克服拖延症，提高行动效率，保持身心健康。身心健康是思考力和执行力的保障，要保持身心健康，可以从以下几个方面入手。保持充足的睡眠。睡眠不足会导致注意力不集中、思维迟钝等问题，进行适量的运动。运动可以促进血液循环，提高大脑的供氧量，从而提高思维能力。保持良好的饮食习惯。均衡的饮食可以为身体提供必要的营养，从而保持身心健康。具体来说，可以采取以下措施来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。每天阅读至少30分钟，阅读可以帮助我们扩展知识面，提高思维能力。每周至少进行一次批判性思考练习，批判性思考练习可以帮助我们提高对信息和观点的分析和判断能力。每天制定一个代办事项清单，代办事项清单可以帮助我们明确目标，提高执行力。每天坚持运动30分钟，运动可以帮助我们保持身心健康，为思考力和执行力提供保障。当然，要拥有超乎常人的顶尖思考力和执行力，并不是一朝一夕的事情，需要我们长期坚持不懈的努力。在上述建议之外，还有一些具体的技巧可以帮助我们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。
使用思维导图。思维导图是一种有效的思维工具，可以帮助我们理清思路，分析问题。使用番茄工作法。番茄工作法是一种时间管理方法，可以帮助我们提高工作效率。建立良好的习惯。良好的习惯可以帮助我们克服拖延症，提高行动效率。以下是一些可以帮助我们建立良好习惯的建议。将习惯分解成小目标。将大目标分解成小目标，可以让我们更容易达成目标，从而建立信心。循序渐进。不要一下子尝试改变太多，否则很容易半途而废。养成习惯需要时间。不要期望一蹴而就，要保持耐心，坚持下去。以下是一些可以帮助我们提高执行力的具体技巧。将目标分解成可操作的步骤。将目标分解成可操作的步骤，可以让我们更容易达成目标。设定截止日期。设定截止日期可以帮助我们产生紧迫感，提高行动效率。消除干扰。在工作或学习时，要尽量消除干扰，例如关掉手机通知，找一个安静的环境等。奖励自己。当我们达成目标时，要给予自己适当的奖励，可以帮助我们保持动力。希望这些建议能帮助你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。好的，我会继续提供一些建议，帮助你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。提升思考力的建议，学会提问。提问是开启思考的钥匙。在遇到问题时，不要急于寻找答案，而是要学会提问，从而深入思考问题。多角度思考。在思考问题时，不要只局限于一个角度，而是要尝试从多个角度思考问题，从而获得更全面的认识。逆向思维。逆向思维是一种反向思考问题的方法。尝试从相反的角度思考问题，可以帮助我们发现新的思路和解决方案。提升执行力的建议，立即行动。不要等到一切准备就绪再行动，而是要立即行动起来，在行动中学习和改进。集中注意力。在工作或学习时，要集中注意力，避免分心。坚持不懈。执行力不是一朝一夕就能养成的，需要我们坚持不懈的努力。其他建议。保持好奇心。好奇心是激发思考和行动的动力。保持好奇心可以帮助我们不断探索和学习。保持开放的心态。保持开放的心态可以帮助我们接受新的观点和思路。不断学习。学习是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的不二法门。不断学习新知识、新技能可以帮助我们不断提升自身的能力。希望这些建议能帮助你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。好的，我会继续提供一些建议，帮助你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。提升思考力的建议，学会归纳总结。归纳总结是将零散的信息和知识进行整理和提炼，从而形成系统的认识。学会归纳总结，可以帮助我们更好地理解和掌握知识。学会反思。反思是指对自己的思想和行为进行思考和分析，从而找出不足和改进的方向。学会反思可以帮助我们不断提升自己的思考能力。提升执行力的建议，学会管理时间。时间管理是提高执行力的重要保障。学会管理时间可以帮助我们更高效地完成工作。学会授权。授权是指将一部分工作交给他人完成。学会授权可以帮助我们将精力集中在更重要的事情上。其他建议。保持健康的生活方式。健康的生活方式可以帮助我们保持良好的身心状态，从而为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提供保障。建立良好的社交圈。良好的社交圈可以帮助我们拓展视野，学习新知识，获得新的启发。一些具体的练习方法。每天进行批判性思考练习。批判性思考练习可以帮助我们提高对信息和观点的分析和判断能力。可以尝试阅读一些批判性思考的文章或书籍，或者参加一些批判性思考的课程。每天进行思维导图练习。思维导图是一种有效的思维工具，可以帮助我们理清思路，分析问题。可以尝试将自己学习或工作中的内容整理成思维导图。每天进行时间管理练习。时间管理练习可以帮助我们提高工作效率。可以尝试使用一些时间管理工具或方法，例如番茄工作法。希望这些建议能帮助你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。提升思考力的建议，培养系统思维。系统思维是指能够从整体的角度思考问题，而不是局限于局部。
培养系统思维可以帮助我们更好地理解问题的复杂性，找到更有效的解决方案。培养创造性思维，创造性思维是指能够提出新颖独特的解决问题的方法。培养创造性思维可以帮助我们在工作和生活中取得更大的成功。提升执行力的建议，培养坚定的意志力。意志力是指克服困难，坚持不懈地追求目标的能力。培养坚定的意志力可以帮助我们在执行过程中克服各种阻碍，最终达成目标。培养良好的习惯，良好的习惯可以帮助我们提高行动效率，减少阻力。例如，养成每天制定计划，定期检查进度的习惯，可以帮助我们更好地执行目标。其他建议，保持开放的心态，开放的心态可以帮助我们接受新的观点和思路，从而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。不断学习，学习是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的不二法门。不断学习新知识、新技能，可以帮助我们不断提升自身的能力。一些具体的练习方法，每天进行系统思维练习。系统思维练习可以帮助我们提高从整体的角度思考问题的能力。可以尝试阅读一些系统思维的文章或书籍，或者参加一些系统思维的课程。每天进行创造性思维练习。创造性思维练习可以帮助我们提高提出新颖、独特解决问题的方法的能力。可以尝试进行一些发散性思维练习，例如脑力激荡法。每天进行意志力练习。意志力练习可以帮助我们提高克服困难、坚持不懈地追求目标的能力。可以尝试设定一些具有挑战性的目标，并坚持不懈地努力实现。希望这些建议能帮助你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。综合以上建议，可以得出以下结论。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是一个系统工程，需要从多方面入手。保持良好的学习习惯，思维习惯和生活习惯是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的基础。不断练习和积累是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的关键。具体来说，可以采取以下措施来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。每天阅读至少30分钟，阅读可以帮助我们扩展知识面，提高思维能力。每周至少进行一次批判性思考练习。批判性思考练习可以帮助我们提高对信息和观点的分析和判断能力。每天制定一个待办事项清单。待办事项清单可以帮助我们明确目标，提高执行力。每天坚持运动30分钟。运动可以帮助我们保持身心健康，为思考力和执行力提供保障。希望这些建议能帮助你提升思考力和执行力，在工作和生活中取得更大的成功。拥有超乎常人的顶尖思考力和执行力，需要持之以恒的努力和不断精进。以下是一些建议。一、培养好奇心和求知欲望，对世界保持开放好奇的心态。不断学习新事物，吸收新知识。多方面涉猎，不断挑战自我。二、系统化训练思维能力，阅读哲学、逻辑、批判性思维等书籍，锻炼分析、推理、创新思维等能力。做脑力训练游戏也有帮助。三、保持高度专注力，培养良好的专注习惯，在做事时全神贯注，避免分心干扰，可尝试冥想等方式提升专注力。四、塑造积极正面的心态，对挑战以积极乐观的态度面对，对失败有恒心和毅力，培养坚韧不拔的意志力。五、制定明确目标和计划，为自己设定远大目标，并分解为可实践的小目标，有条不紊的执行。六、保持良好生活作息，确保睡眠充足，作息有规律，适度锻炼有助于提高体能和专注力，保持身心健康状态。七、持之以恒的实践，培养良好习惯，坚持不懈地锻炼自己的思考能力和执行能力，今年累月必有长足进步。总之，要达到顶尖思考力和执行力，需要对自身有高度自觉，全方位的自我管理和长期坚持不懈的努力付出。八、主动寻求反馈，无论是工作还是学习，积极向他人寻求反馈意见，虚心接纳批评，不断改进。九、培养系统思维学习，将事物之间的关联连接起来，从更高的层次去思考问题，而不是孤立地看待单一事物。十、掌握时间管理技巧，如番茄工作法等，有效分配时间，提高效率，避免拖延和浪费。十一、多结交高手，主动接触和交流一些在思维和执行方面出类拔萃的人，向他们学习。十二、不断创新实践，敢于挑战陈规陋习，勇于创新，
将新想法付诸实践，在实践中总结经验教训。13、保持谦卑学习态度，时刻保持空杯心态，虚心向他人求教，不著于自满，持续吸收新知。14、注重休息，恢复过度劳累会降低思维和执行效率，适当放松休息非常重要，避免身心俱疲。15、保持开放包容心态，尊重不同观点，虚心聆听他人意见，有助开阔思路，获得多元思考角度。健全的身心，良好的习惯养成，持续的自我驱动和锲而不舍的毅力，是通往超凡思考力和执行力的必由之路。16、多做思维实验，对某个命题或理论进行逆向思维，设身处地反向推理，培养全方位多角度思考的能力。17、磨练逻辑推理能力，通过学习逻辑学、数理推理等，锻炼严密的推理分析能力，避免思维逻辑混乱。18、培养系统化解决问题的习惯，遇到问题时有条不紊的分析症结，制定方案，有步骤的执行，而非草率从事。19、注重细节，追求完美，对事物追根究底，注重把控细节，对自己有极高要求，力求完美。20、保持好奇探索的热情，对未知领域抱有强烈好奇心，勇于钻研探索，永不止步于已有的知识水平。21、培养跨领域学习兴趣，跨界学习能开阔视野，促进不同领域知识碰撞交汇，激发创新思维。22、勇于挑战自我，适当压力有助刺激潜能开发，要主动寻找新的难题和挑战来锻炼自己。23、重视知行合一，学以致用，将理论知识内化为实践本领，并在实践中检验补充理论知识，保持高度自觉和不断自我超越是关键。坚持锻炼思维，勇于接受挑战，终能获得超凡卓绝的思考力和执行力。24、学会批判性思维，对事物保持理性怀疑和质疑态度，不盲从权威，勇于挑战既定观念，以开放包容的心态寻求事物的本质。25、培养创新思维习惯，跳出惯常思维定式，从不同角度审视问题，勇于颠覆传统观点，尝试新颖创新的解决方案。26、掌握高效学习方法，如摘记、导图、穿插复习等学习技巧，提高知识内化和记忆效率。27、注重知识内化和迁移，将所学不仅仅停留于记诵，而是真正理解并灵活运用于实践中，形成可迁移的能力。28、培养独立思考能力，不轻易被他人观点左右，对事物有自己的分析判断，形成独立见解。29、勇于承担风险和责任，超凡思维往往伴随较大风险，要勇于违逆传统，承担创新的风险和责任。30、掌握高效沟通表达技巧，训练口头和书面优秀的表达能力，更好地传递思想，影响并引导他人。31、保持谦逊学习态度，不自满自负，时刻保持空杯心态，虚心向他人请教，不断获取新知。思维力和执行力的提升需要全方位的自我锻炼，涉及知识、技能、意志等多方面因素的持续培养。只有坚持不懈，永不停歇，才能最终触及顶峰。32、培养洞见力，学会深入洞悉事物本质，看透表象，领会事物的内在逻辑和深层次联系。33、锻炼逻辑推理能力，掌握归纳、演绎、类比等逻辑推理方法，形成严密逻辑思维习惯。34、重视反馈迭代，对自己的思路和实践结果持开放态度，虚心听取他人反馈，不断修正优化。35、培养系统化思维，将问题放到更大系统中思考，洞见问题间的内在联系，形成整体系统观。36、掌握多种思维模型，如六顶思考帽、脑力启发术等，运用不同思维工具解决实际问题。37、培养跨界整合能力，跨越知识领域界限整合不同领域知识，培养复杂问题的系统解决能力。38、保持有效的脑力激活，通过挑战性任务、新奇体验等方式持续活跃大脑，避免思维僵化。39、培养审辩能力，通过辩论、脑力激荡等形式锻炼反驳、质疑和驳倒他人论点的能力。40、注重情绪智力培养，提高自我情绪管理和他人情绪把控能力，有助更好地发挥思维执行潜力。41、坚持终身学习，与时俱进，保持对新知识、新观点的渴望和学习热情，不断更新自我。思考力和执行力的提升是一个永无止境的过程，
需要持之以恒的锻炼和终生不懈的努力。总结一下，要拥有超乎常人的顶尖思考力和执行力，需要从以下几个方面持续努力。一、培养好奇心、求知欲和学习热情，终身保持学习的渴望。二、系统性的锻炼逻辑分析、批判思维、创新思维等各种思维能力。三、掌握高效学习方法，注重知识内化和迁移应用。四、主动接受挑战，敢于质疑权威和颠覆传统观念。五、培养系统思维和跨界整合能力，看穿事物本质和内在联系。六、掌握多种思维模型和工具，灵活运用于问题解决。七、保持开放包容的心态，虚心吸纳不同观点。八、注重情绪智力的培养，提高自我管理和人际影响力。九、坚持实践，勇于承担风险与责任，在行动中积累经验教训。十、持之以恒刻苦锻炼，贯彻终身学习，实现自我不断超越。顶尖的思考力和执行力需要知识、技能、意志力等多方面素质的长期累积，是一个漫长而艰辛的锻炼过程，但只要坚持不懈，定能最终触及至高无上的巅峰。